斗罗大陆里边谁前期玩的最花？戴沐白，武魂白虎，37级正武尊，请指教。没错，就是戴沐白了。他是星罗帝国的皇子，因为皇室竞争激烈而被迫流落在外。前期的他是个花花公子，要论他和挂王唐三的初次相遇，还得从一个酒店房间的使用权开始说起。这天，唐三和小五因为升学事宜来到锁喉城，他们要去史莱克学院报道。由于之前来的时候走了很远的路程，所以他们需要找个地方休息。于是他们来到了玫瑰酒店，这个名字听起来就不正经，不过是小五选的，唐三也没说什么。他们就这样走进了酒店。正当他们准备开间房的时候，戴沐白带着两个美女潇洒到来，还强行让前台将唐三他们的房间让给他。这种霸道的行事风格使得唐三二人很不爽，双方也就此发生了冲突。我们偏不让，怎么样？狗眼看人低的东西。小五恨不得把戴沐白揍成猪头，不过却被唐三拦下。他要和戴沐白来一场酒店房间的争夺战。戴沐白表面上是个嚣张跋扈的少爷形象，可真当他动起手来，那是绝对不会含糊的。唐三和他硬碰硬，也只是占了个旗鼓相当。见此情况，唐三决定更换战术。他使用控鹤擒龙将戴沐白的攻击节奏打乱，又用鬼影迷踪快速进行打击。戴沐白惊险避开，开始反击。只是在唐三的控鹤擒龙下，戴沐白的攻击很轻易的就被化解了。单纯的武力比拼，戴沐白不是唐三的对手，于是他决定使用武魂。白虎，附体。戴沐白的武魂是白虎，还拥有一个千年魂环，魂力更是已经高达37级，妥妥的战魂尊后期的存在。而唐三的武魂只是蓝银草，魂力也只达到29级，两者硬件上的差距不可谓大。可谁让戴沐白遇到的是挂王唐三，没有废物的武魂，只有废物的魂师。众人被吓得连忙躲起来，双方新一轮的对决即将开始。率先动手的是戴沐白，面对戴沐白的连续攻击，唐三只能使用鬼影迷踪暂避锋芒，然后趁机用蓝银草施加控制。唐三的蓝银草在吸收了魂环之后变得异常坚韧，普通的攻击手段很难破开，戴沐白只好使出白虎烈光波。白虎烈光波，强大的攻击力将唐三的蓝银草震得四处飞散。正当戴沐白洋洋得意的时候，四散的蓝银草又重新生长，并将戴沐白牢牢困住。唐三的蓝银草因为吸收了曼陀罗蛇的魂环，所以拥有了毒性。戴沐白此刻全身都处于被麻痹的状态。不过这场战斗还不算完，唐三漏算了戴沐白还有第三个魂环。戴沐白第三魂环附带的技能正是白虎金刚变。白虎金刚变。白虎金刚变所带来的增幅相当变态，戴沐白只是略微用力就挣脱了蓝银草的束缚，唐三还被溢散出来的能量震退数米，光是依靠武魂，唐三已经没了战胜戴沐白的可能。不过戴沐白也没有做什么出格的事，就这么走了，并且还确信他们将会在史莱克学院再见。你怎么知道我们是要去史莱克学院？